欢迎收听大案纪实，我是吕鹏，给大家带来一个娱乐性更强一些的案件啊。与其说是案件，不如说是一个传说。这是多年之前呢，在虎扑论坛上面的一个网友说，他爷爷曾经参与侦破的一起双重密室杀人案。为什么说它是个传说呢？因为没有任何的官方记载。另外呢，再来说说这个密室杀人，大家更多的是看柯南呢，看一些侦探小说啊，有很多的类似的案件。但是密室杀人截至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官方记载确定的密室杀人案件，大伙就听个热闹吧。说这个案子呀，是发生在上世纪60年代，在一个村子里面。虽然是个村子呀，但是呢，有一个国营工厂在这儿，所以这个村子也挺繁华。这名网友的爷爷是村子所在公社的公安。有这么一天早上，这个地方的治保队长韩队长接到了一个老太太的报案。哎呀，这个队长啊，我儿啊，昨天晚上被人叫出去，一晚上没回来。这韩队长赶紧问问吧，怎么回事啊？这老太太的儿子姓唐，说昨天晚上啊，这唐某家里边被人扔进来一个小纸条，说有大箱的烤酒卖。在那个年代啊，粮食都是稀缺物品，能有酒喝的人那还得了，何况是用五种粮食陈酿而成的烤酒呢？对方啊，可能是在本地没销路，这一旦低价接手过来，这一倒手就能翻两倍以上啊。治保队长韩队长带着那个老太太跟另一个队员把他们约见的草棚附近呢，找了一个遍，没有发现丝毫的蛛丝马迹。找了一会儿，韩队长他们呢，又转到附近一处比较偏僻荒废的仓库里边。这个仓库在以前打仗的时候，被炸了半边，成了危房了，所以一直是废弃的。但是这仓库里边啊，有几间屋子还是好的，所以有些农民灾害的时候啊，出来要饭，在里边呢住过。进去之后来回这么看看，突然韩队长发现呢，有间屋子的门是扣上的，被人用大铁丝紧紧的就缠住了。这时候韩队长就感觉不对劲儿，其他的屋子门都是开的，怎么这个就缠着的呢？并且那门上呀也没什么玻璃，看不见里边什么情况。韩队长就猛烈的敲门，有人吗？里边有人吗？嘿，没多长时间，里边还真有人回应。于是啊，韩队长他们费了不少劲儿，把这铁丝扭开，打开门，放里边的人出来。失踪的唐某果然在里边完好无伤。另外出来的呢，还有在另外一个大队小学当老师的赵某。然而韩队长进屋子这么一看，里边除了他俩还有一个死人，是被人用地上的砖头砸破脑袋砸死的。后来经过查实，是工厂的一个干事，姓段。幸存的唐某和这个姓赵的老师一开始都没意识到那个人死了，只是以为呢他还没睡醒呢。是韩队长先发现死人之后，这俩人才知道，哎呦，人都死了。屋里就这么仨人，门是锁着的，死了一个，那凶手肯定是剩下俩里边的一个呀。这时候啊，唐某也不认，赵老师也不认，互相指责，肯定是他杀了人了，不是我，跟我没关系。后来经过公安调查，
这三个人呢，都是被人以卖烤酒的名义骗了出来。到了草棚附近之后呢，都被人强行按倒在地，迷晕了。醒来之后，就发现和另外两个人关在这同一个密室里面。这个屋子，以前是该仓库的资料保管室，所以只有大门这一个地方可以进出。屋子里面呢，有一些叫花子生活做饭留下的砖块，有一些桔梗和破布烂衫。门对面靠墙那儿，有两座被拆得乱七八糟的放资料的木头架子，其他的就没什么了，凶器就是地上的砖头。三个人醒来之后啊，还互相交流了几句，仨人都不认识，似乎也没得罪过什么人，都不知道为什么就被人弄昏，关到了这个鬼地方呢。一开始大家这心里边啊都很恐惧，到处找出口，黑黢黢的摸了半天，摸到了门，才发现这门呐，肯定是被人从外边上锁给锁死了。这仓库的门虽然是木头的，但很厚重，根本出不去。仨人在那大喊大叫，救命啊，救命啊，也没人听得到。他们就这么着一直挣扎到了半夜，可那迷药的药劲儿啊还没全过去呢，是又哭又喊又闹，这一累药劲儿又上来了，各自就先睡下了。韩队长当时一眼就看出了问题的关键，既然门是从外边让人用铁丝箍死的，那么也就是说死去的段干事完全可能是被外人悄悄开门进来杀死的，这唐某和赵某为何互相死咬，是对方杀人了呢？原因就在于啊，仓库是清朝末年建的老式建筑，那道门是一道老式的上栓门，他们在黑暗中找到门之后，因为害怕后边睡着了会有人悄悄开门进来害他们，所以段某呢又从那座资料架上拆了一根木头插到了门栓上，这样即使外人强行撞门进来也会发出明显的响动把他们惊醒。所以这个案子其实就发生在一个双重密室里，里边的人出不去，外边的人进不来。直到第二天早上，韩队长他们发现了情况，说明了身份，唐某这才把里面的门栓给撤去了。后来啊，办案人员为了证实外面的人不能在门里上栓的情况下开门，用了同一个木棍，让专家做了很多次实验，都没法开门。那个木门是单开，而不是双开的，门边跟门框之间有一个错位，不能直接用细铁丝之类的东西给插进去，所以这情况也就非常复杂了。第一，三个人之外，有第四个人把他们骗出去，把他们都迷昏了，关到了这屋子里，然后锁上门。那这第四个人跟段某的被杀有没有关系呢？如果有关系，他是怎么开门进去的呢？如果没有关系，他又为什么做这一系列的事情呢？第二，屋子里的三个人经过调查确实没有任何关系，如果不是屋子外边第四个人杀人，那么必然是活着的唐某和赵老师这俩人之中其中一个杀的，但是动机是什么呢？那个年代乡下呀，也不乏有抢劫斗殴杀人的，但是像这种案子还真是第一回遇到，所以公社上报地区，调了专家来组成了破案组。专家提的第一个法子就是查看两名幸存者身上的血迹喷溅情况，但是两个人身上的血迹啊都差不多，
都有星星点点的血迹。按说呀，肯定是动手的凶手身上的血迹要更多呀，但是没有明显的区别。再来分析杀人砖头上的指纹，可是这个砖头上面啊，俩人的指纹都有。两个人确认，为了自保，他们在睡觉之前确实在地上摸了一些砖头过来，以备万一。专家里边呢，有一个高校的老师，见识比较多，给专家们寄来一封信，说这可能啊，是被幽闭的人出了心理问题，在极度恐慌之下，神志错乱，激情杀人，当时一度被采信，但因为又没办法分清楚这俩人到底谁精神有问题呀，这种思路呢，也就不了了之了。后来，这个虎扑的网友他爷爷也提了一种想法，说是不是这个段干事半夜起来撒尿，然后回去睡觉的时候，吧唧一下滑倒在地，太阳穴刚好撞到砖头棱角上，自己摔死了呢？可是经过勘验，又推翻了这种推测，因为死者头颅侧面至少有两处伤痕。他总不能是摔一跤，哎呦，疼死我了，站起来，算了，我再摔一跤吧，他不可能啊。又有人说了，是不是这三个人之中，有屋子外面第四个人的同伙呢？他悄悄打开了那门栓，让屋子外面第四个人进来。可是这种假设呀，也没什么意义。如果屋子里的同伙这么做，他实际上是自己置自己于杀人嫌疑当中啊，怎么会这么傻呢？后来又掉过头去查那弄昏他们的案发现场第四个人，但是所谓的纸条都已经不见了，查不到笔迹。再查查是谁有办法弄到那种迷药的，结果呀，还是一无所获。案件似乎到了死胡同了，而且对两个幸存者的处理非常难办，要定他们的罪吧，没证据。那时候，公安们都发了狠，动了手，熬了鹰，都是死咬对方，就不承认自己有问题。可要把他们放出来啊，这群众跟领导们他也有意见，杀人凶手就在里边呢，你把他们放出来继续干坏事怎么着啊？于是只能一直关在看守所里边。后来那个大学老师又来一封信，建议把这两个当事人呢，重新带到现场去，再度关上门，把他们留在里边复原现场，看看他们能不能想起什么来。这招果然有用，这两个人呢，确实回忆起一些细节。其中有一点说那个被杀的段干事啊，似乎比他们俩情绪更激动，更恐慌，一直在那扯着嗓子大吼大叫，有人要害我，有人要害我。唐某还说了，我在迷迷糊糊之中啊，我感觉有人在摸我的脚，但我分不清楚是做梦还是真实的了。可是这一次让他们体验生活啊，复原现场啊，依然没有得出任何突破性的线索，这案子就又拖了两个月。虽然凶杀手法算不上凶残，但是因为案件细节特别离奇难以解释，所以引起了舆论极大的兴趣。当时办案人员和舆论的意见基本排除了是屋外第四人杀人，都认为两个幸存者肯定是有一个凶手。据说这案子呀，后来捅到了省里，还专门召开了一些学术讨论会议，研究如何处置这种作案机会完全均等的两个犯罪嫌疑人。这俩人一个是工人，一个是老师，
人品、社会关系、身体心理诊疗都看不出有什么问题。换了好几波有经验的审讯专家，还有人呢学国外编写了一些心理测试题，也都查不出破绽，都是咬死了就对方杀人跟我没关系。还有那个神秘的始作俑者也让各界猜测纷纷，他用来迷昏三个人的迷药啊是氯仿。氯仿这个东西放到现在都是工业原料，以前穷的时候呢是医院用的。这个人行事还极为缜密，把这三个人掳走了没留下任何线索。这时候大家就推测他有可能是一个有一定社会地位、一定文化素养的人。可是谁也猜不透他做这件事情的动机是什么呢？如果存心想杀人，为什么不迷昏之后直接杀了呢？如果想通过密室把杀人嫌疑转嫁给另外两个人，又是怎么做到在双重密室杀人的呢？终于在两个月之后再度勘察现场的时候，发现了一处细微的破绽。那个保存资料的木架子背后的墙上有几个呈现矩形散布的小孔，像是大钉子钉过的痕迹。因为墙都是裸露的青砖，那个小孔呢又通不到外边去，所以之前侦查的时候啊一直没太注意。可现在再看这个钉子孔比一般的钉子大了不少，而且又隐藏在资料架后面，所以大家认定这很可能有蹊跷。他们把这些钉子孔用粉笔画线连接起来，这时候发现形状大小很像是一道门的样子。当时呢有公安在场，有专家在场，但是啊都没反应过来。这位网友的爷爷率先想起了唐某的一段证词，他说过夜晚迷迷糊糊之中似乎有人在摸他的脚。如果唐某这个回忆是真的，那么与那些钉子孔的线索串联起来，就推测出了一个令人冒出一身冷汗的惊天阴谋。这个骗过了所有人的布局是这样的，从赵某、唐某醒来开始，这屋子其实就不是一个真正的密室。他们找到了大门，之所以打不开，感觉像是从外面被人锁死了，其实啊只是找到了幕后凶手刻意钉在那堵墙上的一道假门和门框。因为屋子里没有任何光亮，加上大家情绪恐慌，所以没能分辨出那是一道假门。而真门在哪儿呢？其实就在他们对面，但此时幕后真凶已经将原本放在假门位置的资料存放架挪到了真门面前，所以他们没有发觉。唐某事后回忆说，我好像真碰到过那个门，但却误以为那是木架子的一部分。而这个时候真门其实是可以打开的。凶手为什么要这么布局呢？因为那个时候凶手就在他们三个人中间，就是那个所谓的段某。这个假扮段某的凶手啊跟其他两个人混在一块儿，不断地误导他们，让他们确信这是一个密室。同时呢他又故意弄了一根木棍插在内门栓上，说是保护大家安全，其实呢就是为了让另外两个人相信现在这个屋子是人出不去也进不来的双重密室。等凶手察觉无辜的唐某和赵某睡着之后，就开始自己下一步行动。他再度用氯仿让那两个人沉睡过去，然后把那道假门
拔了出来，把对面的木架子挪开，搬回了原先假门的位置，打开了真门。与此同时，他也需要把熟睡的唐某和赵某180度调转方向，这也就是唐某迷迷糊糊感觉有人动他脚的原因。只有180度调转睡觉的方向，才能确保第二天他们醒来之后不会往相反的方向去找大门。可是既然段某是凶手，他怎么会又死了呢？没事自杀呀，可你想自杀你非拉俩别人干嘛呀？其实啊，最早跟他们躺在里面的段某并不是真的段某，而是凶手。而当凶手把这一切工作都做完之后，把同样被迷昏的货真价实的段某搬进来，两砖头拍死了，最后把真正的大门关上，从外面用铁丝箍死，溜之大吉。这个布局可谓是瞒天过海，巧夺天工。然而布局进行到最后一步，一个最关键的细节却出卖了凶手。此前凶手已经让唐某和赵某相信了大门是从内部上了栓，可是当凶手离开现场之后，他肯定没法再让大门从内部上栓。也就是说，当凶手离开的时候，大门只是从外面上锁的单重密室。为了让里面那两个人能确信这依然是内外都上锁的双重密室，凶手想了一个妙招。他在离开的时候啊，上栓的木棍并没有完全拔掉，而是依旧挂在门栓的一侧，只是没有插进另一侧的栓槽里。这样的话，第二天如果外面有人把他们弄醒了，里面的两个人得知自己即将获救，第一反应必然是把木棍往外边拔。他们在黑暗之中根本分不清木棍有没有插进栓槽里，只要往外一拔，双重密室的唯一破绽就消失了。他们只会记得昨晚是上了栓的，而今天早上木栓也继续留在门栓上。可是重点来了，这个消除双重密室破绽的办法虽然是巧妙，但同时又带来了另一个破绽。如果外面来救援的人抢先打开铁丝破门而入，不用等里边的人自己醒过来拔开木栓，那么外边的人自然会发现这门呢，它没有上栓，一推门就开了，肯定是没上啊。所以外边开铁丝的这个人至关重要，他必须先把里边的人叫醒了，让他们先做出拔内栓的动作，然后自己再开外面的铁丝，这样整个布局才能彻底完美的完成。当这名网友的爷爷做出了这个假设之后，邀请多个人来实验，他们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结论。几乎所有人在救人的心态驱使下，在发现大门被人紧紧缠绕铁丝后，第一反应都是先撬开铁丝再说，而不是先用几分钟的时间把里边的人给叫醒了。而案发当时，救援者却是先拍打大门朝里边呼叫名字，过了几分钟，等唐某他们完全反应过来才开始开门。说到这儿，这个案件最终的幕后黑手极有可能就是这个救援者，也就是质保队长韩某。然而这一切都是猜测，没有任何的实际证据。为了找出证据，专案组他们呢故意通知韩队长去公社里边开研讨会，然后突袭他的家里。果然皇天不负有心人，韩队长瓦屋上层储存粮食的大竹篦子下边还真的就压着一套和案发现场一个款式的木门，同时还发现配套使用的大钉子、绿纺瓶子等等作案工具。韩队长终于对犯罪事实供认不讳，
韩队长跟段某啊，曾经呢，一块啊，在三年灾害时期，偷偷牵走了公社附近的几头耕牛，挣了不少钱。后来韩队长的经济状况逐渐好转了，而段某在工厂里边呢，还是小偷小摸的。韩队长就担心，哪天他要是被逮了，他不得把我之前的丑事供出来啊。那时候偷耕牛是破坏农业生产的重罪，偷几头牛可能是会被判死刑的呀。所以韩队长见段某改不掉小偷小摸的陋习，决定杀人灭口。之所以不直接杀掉段某，是因为害怕段某和别人讲过他跟韩队长的事儿，这么一旦公安追查起来，韩队长的嫌疑就会凸显出来。而现在他搞的这个布局，可以完全把嫌疑锁定在唐某和赵老师这两个替罪羊上，根本没人会去怀疑他韩队长。那么，为什么要用两个替罪羊而不是一个呢？因为如果屋子里只有一个人的话，他完全可以否认密室从内部被上了栓，这样，这嫌疑呀，还是可以被归结到外边的人身上。而两个人的话效果就不一样了，俩人都知道屋子上栓了，同时也都知道自己没杀人，所以就一口咬死是对方杀人，让这案子陷入无解的死循环。同时韩队长还解答了大家的几个疑问，为什么假的木门要抬回家里好好存放着不去销毁？这是因为韩队长觉得这个杀人点子不错，以后还可能会再用到，反正自己被查的几率也很小，所以呢就没有销毁假门。那么绿坊是从哪儿来的呢？他自己啊参与处理过某医院的盗窃案，对于医院的情况和防盗措施非常熟悉，轻车熟路。那最大的疑问来了，他曾经和唐某还有赵老师三个人共处一室，这俩人怎么就没认出他来呢？首先当时的环境非常的黑，谁也看不见谁长什么样，只能听见声音，他们找那门的时候不还是摸黑去摸那门去呢吗？所以不知道他的长相，那声音怎么会认不出来呢？您还记得我们刚刚讲的一个细节吗？唐某和赵老师回忆说那个段某的情绪非常的激动亢奋，一直在说有人要害我，有人要害我，在那儿大吼大叫。其实这是韩队长故意的，故意让自己的情绪亢奋紧张，这声音也就跟平时的自然声音不一样了。粮库双重密室杀人案就为您讲述到这儿，更多内容下期节目再会。